哎呦，你咳嗽哦？怎么了？哎呦，怎么一直咳嗽？秀秀，啊，一直咳嗽哎，要看医生吗？哎呦，一直咳还好吗？哦，啊，一直咳嗽怎么办呐？啊，你一直咳嗽怎么办？啊，要看医生吗？还是吃饼干就好？啊，赶快给你饼干，赶快拿饼干给你吃，赶快自己拿，自己拿，自己拿，这样就不会咳嗽了吧？对不对？这样子就不会咳嗽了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